无心法师成就真 CP。 近日有媒体拍到韩东君探班陈瑶一同返回爱巢，从无心法师到现在两人合作多年，近期又多次合体直播甜蜜互动，这是要公开恋情了。看了综艺节目里的男友力和丑瑶君，网友一直想磕这对 CP 糖呢，看来龚俊和陈瑶的新剧 CP 凉凉了，愿韩东君和陈瑶爱情的火苗越烧越旺。